在防疫的第一线，多少难题横在你面前。白天，当你们守在防疫的第一线，慈悲身影我们都看见，看见那防疫的英雄，舍己为人，台湾精神的展现，台湾精神的展现。都要发挥那一份体贴心、同理心，你要用尊重的心敬重这群人，还要呢体贴他们的苦，要多为他们勉励勉励。
Thank you.
各位亲爱的师兄师姐，各位线上菩萨家人，大家好！法华心香读书会即将正式开始，大家请起立，一起来礼佛问讯。师兄师姐，请合掌。向佛菩萨及上人行三问讯，一问讯，再问讯，三问讯。一起恭送开经偈。各位菩萨家人，大家好！法华心香读书会现在正式展开。今天一样有三大单元。第一个单元，我们邀请到学养丰富、乐于承担的实修正师兄，我们导读《方便品》第六章上。在行经法华见证分享的部分，邀请到来自广州的谢凤恩师姐，她个人修行非常的有愿有力。非常的踏实，行菩萨道啊！待会来听他的分享，还有法语，法语由我为大家来做分享跟导读。好，那我们今天啊，这个法华心香读书会第一个单元就正式开始啊，方便品第六章上的导读，师秀正师兄，请。亲爱的上人、金色师父、线上的菩萨家人们，大家好。今天要分享的内容是净思法随妙莲华方便品第六章正说法华史上，课本是1323到1450页。我们来看第六章的章子：众生性欲佛悉知。随机度化令欢喜，以小引大行大法，巧用妙权入大道，威德震慑去糟糠，风吹空壳留真实。42年机缘熟，正是其时说大圣。我们看，如果说时间到了，机缘熟了，就是可以随机度化了，可以行大法，入大道，就是正是这个时候来说大圣。如果说我们对一个人说一个道理，他都听不懂，我请你跟他说，我们要如何来应对？这个就是我们列了一个四个这种方向什么模式？第一个就是不说，因为说了也听不懂，反而误事。第二个就是直接说，以道理直接来说明，
第三个是间接说，以譬喻故事的方式来说明。第四个就是慢慢来，先建立好缘，再好好说。就说第一个不说的时候，就是时未到嘛，机未熟，所以就不说。第二个就是直接说，就对上根的人。第三个就是间接的说，对中根。第四个就慢慢来哦。就是先建立好缘，这是对下根的。那像我们在就是读书的过程，大学研究所我们就学微积分嘛，在中学的时候就学数学，那在小学的时候就学算术，不同的时间不同的根基就学不同程度的这些课程。经文我们恭敬来读诵：尔时世尊欲重宣此意而说偈言，比丘比丘尼，有怀增上慢，优博士我慢，优博以不信。我们来看这个生死四众有出家二众比丘比丘尼，这些增上慢的弟子呢，如果说一旦未得未得，那修行就会停止，就懈怠了。那如果说优博士就是在家南众弟子，有的是很贡高自大，而且我慢。那优博夷呢，有些在家女众弟子呢，有的会迷信要正信大法是很难的。那我们来看这一段上人的手札：天法认真勤受持，一念所至闻思修，切莫以法自障碍，莫笑五千退席人。我们知道人生难得，正法难闻嘛，那大家听法一定要认真哦，我要勤精进，勤受持，这样才能成为受用的法。那听法之后，我就是要受用的话，一定要用在待人接物中，就是要把握因缘，而且应用在日常生活中。那对正见的法，我们要相信，要应用，不要怀疑。每天要谈信哦，但是人人要信受奉行啊。说不相信佛法的话，如果起就会自己障碍自己。那我们不要学习这种增上慢人，而且要对佛法真有真的信念哦，否则就可惜了，就浪费时间了。何况人生是无常，不知道明天先到还是无常先到，所以一定要及时把握，用心认真来听法。那经文如是四众等，其数有千，不自见其过，于戒有缺漏，不喜其瑕疵，是小智已出。这些增上慢人，这些四众呢，有五千人，那不止没有看到自己的过失，那对戒也有缺失，那也复习他的短处，这个就是小助小智的人，小智人都已经退出了。那我们这一段就恭敬来聆听上人这一段的一个开示。法华经的第二品方便品，佛陀开始无问自说，对舍利佛赞叹如来智慧微妙深广，是历经无数佛所修行无量道法成就而来，随顺众生因缘方便巧说。与会大众听到佛的称叹都觉得很疑惑，明明自己过去听了这么多的法，都已经证得涅槃解脱了，为何世尊还要说声闻缘觉以及诸菩萨都远远不及佛的智慧呢？舍利佛代表大众请佛陀进一步说明，佛陀却再再制止，慨叹此事如果一说，大众都会又惊又疑，增上慢人甚至还会堕落。而在舍利佛三度诚挚恳求之下，佛陀终于答应要讲，但此时现场却有五千人自以为已经获得道果，不用再听法了，竟然就趁着这个空档起身礼佛退席。佛陀保持沉默，没有挽留他们。这五千人呢，千上万啊，五万啊，不信啊，以为讲哦，我拢总了解呀、我拢总知呀、佛讲一项，我已经第二第十啦。
过去佛所讲四十多年，我拢真清楚啊，所以有遮个心念啦，那伊都未过用心继续来听佛陀一生实相观妙的道理，那伊都无想要过听落去，都亲像风鼓伫咧吹笛啊同款吼，啊风鼓那些摇落去呢，迄、那个风出来啦，拍的自然都离开咯。这种的正常版的啦，未得未得啊，伊无相信，伊怀疑，不只是无相信，佮怀疑呢，佮在下地下界，自然呢也去谤佛谤法啦。所以佛陀讲，退亦加矣吼，那退去也是真好啦，免得呢听法啦。错解佛意吼，那伫外面呢去谤法吼，那甲这个法呢一念偏差，那失意千里呀。所以唯有自证实，现在留落来吃的呢，拢是真真真实的。感恩上人的开示，那这一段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啊，就说其实我们从续品就学过来，那佛陀讲完无量义经啊，入无量义处三面啊，进入离言法华的一个阶段，那法华六瑞后也有很精彩的我们学到的弥勒问与文殊答，那佛陀要说法，要说这个大法，就是要说法华经嘛。那七天底我们大家一起入境上，真的是感受非常殊胜的这个境界啊。进入方便品以后呢，那四众弟子啊，四众弟子有没有就是能力来问哦？其实四众弟子是没有人有能力来问佛陀的，所以佛陀这时候应该有七十多岁了，那年纪也大了，所以要畅言本怀，要找弟子中智慧第一的舍利弗为对机来对谈，所以佛陀开始的时候就是不问自受，然后赞叹如来智慧微妙深广，可是与会的大众是觉得都很疑惑哦，所以佛陀就找舍利弗来做一个对机来对谈，那经过三指三请的一个阶段以后，那佛陀就决定了，已经三请了嘛，就决定要说法，说大法了。可是五千增三万年就退席了，那到时候佛陀就是沉默，就是觉得退役加矣，所以这一段是非常的精彩。那我们看，所以听法半途离开是过失，也是自己的损失，这样的人对这个戒律是有一些缺失的，缺肉的。那我们以戒为制度哦，既然我们是学佛者，必须要来听法，来守大众的一些规矩，就守戒嘛。这些人是不重视戒律，缺乏那个奉道之心哦，所以心中已经漏失真正的戒法。那不知道自己有错哦，虽然是有感觉到是不好意思啊，不过还是自我感觉良好，自有充分的理由。自我解释嘛，这复常的过失，我没有惭愧心，也没有忏悔心，这个就是不可取的。那对佛法没有透彻了解，切磋了解，虽然就是自视甚高嘛，但是心中是空的。这种未得的五千位增三万人，已经退出灵山法会了。上人的所札，修持无漏戒定慧。修行福慧文思修，深植善根功德力，正知见思净真如。那我们对法要修持到无漏，就是大家共同发相啊。那佛法要入心的话，不能缺少这个戒定慧三学。那修行若是不懂得持戒，
很快就会脱离这个轨道。那一旦脱离轨道，就很容易犯错、犯戒。所以像以前上人在巡视那个在盖、在建设中的慈济医院、还有学校的时候呢，这个在巡视他们会用一条绳子、把它圈起来、可是同仁看到上人来了，就赶紧把那条绳子放下来，就跟师父说、你直接就走过来。那上人很有智慧、他说不行，我实在要绕过去，我不能逾越这个境界、这个界限，这个界限我一定要守住。所以戒能防非止恶、预防无明的心念升起。我都没有戒，无明时时都会发作。戒好像是一条绳子，围出来一个不能跨越的戒指，所以守规矩的人只要看到那一条绳子，脚就不会跨过去。所以有戒定慧，闻思修就是功德的力量。所以我们不仅要了解这佛知，更要透彻佛见，好好思考一切种子，回归心灵的净土，也就是如来地嘛，人人真如的本性。上人所札，立誓复念圆净戒，完整无瑕亦纯洁，内外明澈无瑕疵，外内修行表里一。我们内修外行要表里一哦，那也要复念我们圆满清净的一个戒律。所以圆净戒是人人的慧命之水，非常的重要，所以我们一定要守好。那守戒在我们一念心不要有这个瑕疵哦，时时要保护得很纯洁啊。修行人的价值就是在这个道心坚定，没有污染了啊。所以守好十戒啊，遵守交通规则啊，这是一定要守好啊。本身在这边也忏悔啊，对交通规则啊，真的没有守好。因为有时候为了方便呢，就常常违停啊，违停以后就被罚单嘛哈，就是也是不对。虽然是为了要买素食啊，方便啊，所以暂停。所以现在就改变方式，要买素食，我们就把它停到对的地方，或者去绕一圈，那回来就是在用正确的方式做好这个戒律，遵守好交通规则。那经文的部分，众中之糟糠，佛威德故去，斯人显福德，不堪受持法，始终无知业，唯有诸见识。那这种众中之糟糠、就是佛威德故去，这是五千正上万人就走了嘛、那这些人是很少、就是没有些什么福德嘛、所以不堪来接受这个大法。这些众人呢是不成器，有些慢痴啦、杂业啦等等。那全是呢、就是有坚固的真实的这个枝干的人就留下来，就是唯有做真实的人就留下来。那众中之糟糠，是因为佛的威德无风起嘛、这些人就是空壳般的飞走了。前面上面有这样的开示哈、那佛法呢落入心呢，这些真实的种子呢、就是会留下来、那如果不入心呢，这些道可都空了、内在无法就离开了。上面所答，一念心所生啊，缘境所生法，善恶随念转，奉行种种善，心念存离中，日夜彰于外。所以我们是要守念这一念的善啊，说是善恶随念转，我们这个善一定要把它守住。所以做好事也是一念转啊，一念做好事也就是我们的本分事嘛。那法本来就是在人人心中，守住这念心，不要缘外境造成一念偏差，这是一些错误的，像世间法等等啊。所以我们一念善可以上天堂，那一念恶就下地狱喽。那经文的部分，舍利弗，善听诸佛所得法，无量方便力而为众生说。那佛陀出现人间只有一个目的，就是要分享真实法，启发人人心中本具的真理本性。那过去诸佛同样在过去佛事中是精进成就所求之法，之后呢同样是要人人
要入人群嘛，啊，这个就佛佛道同，那就用种种不同的角度、不同的方便力说法来引渡众生。那人群中有一些善知识，哦，都不是在都是在现身教义我们嘛，哦，所以我们入人群要将人人当作佛来学习，当作佛来学习，即使有些不是很恰当的，我们也要当作自己的警惕，哦，那个认为是很棒的，我们就当作我们心目中的典范。那上人的所答：调心极静和合众，受持清晨无染着，所至愿行菩提道。而有和合的心，众人自然就和嘛，像释印性修行者就成为和合众。其实我们实际人一起在一起，在算是在丛林中修行的，是算是一个大和合众嘛。也就是说，大家共同一念心，和合其修行，方向都是极静的境界。所以这个让我们的心要能够达到平静，要达到和合心念的境界，那需要人人受持清澄的心，保持心无染浊。可如何让我们的心无所染浊呢？方法最好就是闻思修三会，闻会、思会、修会，你来精进来听法，听了之后好好思考，有道理的做得到的，我们要身体力行。所以以佛陀的教法来清除内心的污垢，清净之后呢，要保护好，就不要再染净了。所以每天做定课，身体力行入人情，其实也是一种保护好自己的这一内心，不要再做染着了。其实有染着了以后，我们就是要用忏悔的心，每天就念忏悔偈，忏悔心来检视自己，不要再犯错了，有犯错了就把它改过来。那是佛陀，有一位 弟子呢，居士来问他说，他没有钱，那怎么样来行六度？那六度第一个是布施嘛，那怎么样来做？那佛陀就跟这一位，开示就说，有七种不用钱的布施，什么都没有怎么布施呢？佛陀是这样告诉他，第一个就是愿落孝，像慈济人不是吐慈济面霜嘛，那时时说好话，对大家都是有一个正面的力量，那保持着好心，一样大家都是这样子的，一起来做好事，用好心来做好事。那用眼睛来布施，如果说有人看不是很清楚啊，你可以指示他方向啊。那用身体来布施，用身体布施就是用身体的力量，你可以帮助一些人，做不到的可以一起来做。用恭敬的布施，用和合敬的布施，那用爱来做布施，用关怀嘛，爱与关怀，我们来做一个布施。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很殊胜的，很特殊的一个不用钱就可以得一个布施，就是佛陀这样来告诉我们弟子。那像我们园区有一位朱瑞书师姐，那听到就是上人要就是疫苗的这个捐献出来500万支，那个金额还差很多，他就发愿要用生的布施，就是因为他很会做香积，这位朱瑞士师姐是那个就是朱金禅师兄，新八位朱金禅师兄的姐姐，非常的发心，这个香积非常做得非常好，所以他就做萝卜糕、大骨汤还有红菊饭等等来做义卖，最近是结了很多的好缘，他就把这个义卖的钱全部捐出去，当做这个疫苗的一个经费，真的很棒，这是我们的典范哦。好，那众生心念，众生心所念，种种所行道，若干诸信义，先是善行善恶业，佛悉知是矣。这一段读起来非常的摄心哈，来看。佛陀为众生所说法，众生心所念的是什么？发心要修什么路是什么？以他们根基是有多深或多浅，佛陀都知道。佛陀是无上正等正觉，其实他都很清楚。那我们众生的根基是不一样，有的心力是很重，甚至无穷无尽，有的是少欲之子，意念是
比较深的啊，较重的烦恼较多，那少欲制止的啊，这个烦恼较轻，所以有不同的根基啊，佛陀就啊这样来度啊，来度啊，所以我们要知道，欲知前世因，今生受者是；欲知来世果，今生作行事。过去中所造的恶业，我们不必要怎么说了，看我们这一辈子感受的是什么，是苦呢，是乐呢？啊，是一个很艰辛呢，或者没有结什么好缘，到街头碰壁呢？我们来知道这个前世的因，就是啊，今世我们所接受的。所以遇到很多好人啊，肯定是过去生结的很多的好缘啊。所以这一辈子不管是碰到什么事情，要针对都要欢喜啊，要感恩受啊，啊，欢喜去做啊。所以我们这一辈子真的是要好好做。所以一定要了解因缘果报观，天地宇宙人与人之间都是有因缘果报，种种的恶因自然结了很多的恶缘，所到之处是环境恶劣，遭遇的都不是好缘，若是善因善缘来到人间，所遇到的是善因善报，所看的境界都是有好的因缘牵引，所见的人都会牵引着往善的方向来走。那我们要看到最近大爱剧场这个季宇师兄跟那个慈日师姐他演的这个故事哈，非常精彩。他们是在台北南洋街的补习班认识的，那应该是有种了非常大的这个善因嘛，跟善缘而来人间嘛，做人间菩萨，所以可以在马来西亚跟新加坡种了这么大的福田。那本身也是想到跟家里的师姐哈，我们是在就是40几年前在某一家公司里面，我们刚好是就是在附近，那在一次家庭舞会就这样认识了，认识了，那一直走到现在。这个是如果说没有殊胜的因缘，没有很大的因缘，我们在算它的几率，两个人碰在一起可以结为连理，这个几率是很低的。所以唯一可以解释的就是因缘果报，这因缘果报就是上辈子结了下来，所以这辈子就结为同修，一定要好好的来做，好好的来走，这个是我们这辈子的一个愿望。所以众生心所念，众生心意很多嘛，所以佛陀随着众生的心意为众生来说法，那心的意念就是心所，所以一切众生的心所有各种思想的现象，称作心所有法。所以人人都有心王，心王是无处不在，普遍在某个地方，所以心就好像光画师一样，它就会画出很多，如果是善的就画出好的，如果是恶的就画出不好的，所以就是心就像工巧善画的人，明明我们在这里心界已经圆了很多的境界，转一个念又是不同的境界，所以真的要锁好自己这一念心哦。那我们看众生心所念，众生心所念有分成两种，一个是正心跟妄心，所以我们人在何处心就在何处，这就是真本性，人人本具是本具的佛性，可是这个本具的佛性如果被污染了就变成妄心了，所以坐在这里心就到处跑，不知道到何处去。这里我们看到就是华严经里面佛陀那时候阅读明心悟道成佛所讲的一句话，就是其哉其哉，一切众生皆具如来智慧德相，但因妄想执着不能证得若离妄想一切智，自然智无碍智即得现前。那在楞严经里面有讲到，善哉阿难吾等当知，一切众生从无始来生死相续，皆有不知常住真心性净明体。这里有真心，那因为用诸妄想，妄想就是妄心嘛，实想不真，故有轮转。所以因为真心被污染了，变成妄心了，所以就在六道轮回，六道轮转，六道轮回就跳出来，苦不堪。好，那《金刚经》里面就是因无所住而生其心，
就是我们要用真心，这个生的这个心就是真心，就是清净心，就是上人常常一直要我们学习的这个佛心，大慈悲心。那常常我们在很多的修行的地方呢，我听到这一首歌哈，这一首曲子哈，就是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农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所以这个灵山就在你的心，在你的心的周围哦。所以我们来看真心的修行人哦，日常生活中要时时感恩哦，啊，不断的来报恩啊，来报恩的报众生恩、父母恩、三宝恩、封王啊，就是水土恩。所以上人常常就跟我们讲，要感恩哦，感恩哦，要我们常常说感恩哦，心怀感恩嘛。因为有感恩心的人，懂得报恩，报恩的心才能成为修行行道的人。啊，如此我们行以外就能累积德，所以我们慈济人常常在说的就是感恩你哦，你愿意布施我们感恩你，不愿意布施我们也感恩你，让我们也有这个跟你说这些好事好言的机会。那师从恩代表的意义哦，父母恩我们要感恩父母哦，那无论说好坏因缘总是成此一年才能够来到人间，所以父母生我们、养我们、育我们，所以我们要报父母恩。那三宝恩是修行的方法，是来自三宝，佛法僧嘛，所以我们要报这三宝恩。那众生恩就引领众生有不同的各行各业，他们的成就来提供我们的很多我们所需的这些资源，所以我们才能够安定的生活。所以我们要报这个众生恩。还有封王水土恩，就是众生在天地之间生活，若能风调雨顺，四大调和，我们就有福报了，我就有福气了。如果是风不调雨不顺，那灾难一来哦，就四大不调和，那就很辛苦咯。那先是善恶业哦，这看到这个是非常的色心哦，就是要真的要很注意自己来修善就是要去恶。就众生是妄心嘛，刚刚提到的妄心的欲被污染了，那有妄念的这个偏向，我们要修行就是那一念的真心，就是要返妄归真嘛，就是把妄去掉归于真心，所以这个真心的方向一定要守好。那众生从过去无量世以来生生世世都在六道轮回中嘛，那为什么在六道轮回？就是一念妄心妄念嘛，所以在堕入这个六道。那佛陀了解众生是这样在流转，佛陀有大慈悲心嘛，所以就是起了一个悲心，用方法来教育教化我们，诸恶莫作，众善奉行。那妄念要如何去除呢？就是不要造恶哦，看到恶的，我们就一定要赶快停止。不要再造恶，那已经做了就是要把它改过来，所以心中有佛行中有法，一教奉行，心爱过恶，所以我们心一定要照顾好哦。这里就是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自见其意，是诸佛教，想大家都很清楚，恶的不要做，善的要去奉行。那心呢，自净他的心要净化，人心要净化，这个就是佛陀教育。所以心既然已经清净了，就是要强调自净其意，人人要好好的净意，净意。那世尊佛教就佛陀用善权的妙法来说于圣法，虽然是浅巧方便之法，那是涵盖在一圣法的基础内，这个、就是佛陀的教义，我们一定要终身来奉行。那佛心知是矣，就是说其实佛陀对于我们都是很清楚的，所以佛陀智慧就教育众生嘛，那无奈众生根基是太钝了，就是众生就是真的是难调难服了，所以佛陀尽管知道，就用四十一年的时间来说那个
就方便法，方便法来施教。那众生的根器有大小不同，佛陀全都是了解之后呢，再用种种方便法来随机度教，随方救援，用善巧方便法来这样来教我们。所以就是我们每个人心都有良能哦，像公法师嘛，但是如果妄念涌现，心就乱，所以这个真心我们随时要提醒，所以净化人心就很重要。那净化人心一定要先净化己心，才能有办法去净化他人的心。所以当我们如果说时时心存感恩，顺着天地的真理，佛陀教法而行，就能回归诸佛菩萨的心境嘛，也步步接近佛的境界。上人说啥，一切唯心无功法，莫为与佛距离也，善巧妙全，受益甚广，随众生意交友情。那佛陀来人间一大事一年，开示悟论，大家知道，其实都是要度众生嘛。那佛陀道同，知佛是来人间来善巧妙全，受益甚广。那众生根基我也是不整齐嘛，所以诸佛要用智慧来观众生的这个机缘，所以才要用善巧妙全来说法，这个是方便的。但是方便是不离真理的，不离一圣之妙法。所以诸佛欲度众生呢，就是要设这个善巧妙全，用种种方法，目的最后目的就是要众生要回归圣法，就是人人本具的佛性让它显现出来，把这个妄心变成真心。那诸佛所教育的就是要众生能够觉悟觉有情，教一切众生成为自觉觉他觉醒圆满的有情人。上人所答，善恶业定善恶报，随缘受业不由己，无名欲现沉沦苦，扶持佛持妙拳应激将。所以我们知道因缘果报是不离定业，过去生所做的这些恶的业，这一辈子不管是任何时候一定会报的。所以过去生所造的是善，就是定善业，过去生所造的恶定的就是恶报，这个就逃不过的。所以未来的定业是善是恶决定于现在，所以我们过去不知道，现在在受苦，现在在受报，我们已经知道了，知道这个因缘果报观，所以我们这个一定要现在一定要好好守好这一念心，一定是有点随缘受业，所以要结好缘，现在就非常的谨慎，戒慎虔诚。所以过去不好的业现在要甘愿受，因为由不得自己，所以就说你现在若感恩，你就家己受，你现在若够感恩，感恩行你就打阿者，就是众业会轻受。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一定要注意的，也是上人一直在教我们，你一定要面对，面对现在的苦难，面对现在的问题，做就对了。所以过去带来的由不得自己嘛，现在知道了，所以要赶紧，这个很重要哦，一定要惭愧忏悔，让这辈子的仇恨到此为止，随着好因好缘到未来，我们若能够了解受持这一份的道理，对人就很欢喜，对事就很感恩，不然不会，自然就不会再结恶缘。我们都知道在那个就是五经藏，就是在那个水忏五经藏的时候，就误打果实，十世的这个仇恨，十世的仇恨，十世还是会来报，因为他十世之间他是修行人嘛，这些跟他结恶缘就是找到他，可是十世之后还是来要受报，受报以后他怎么样，长了人面疮，长了人面疮没办法救，就是这个是业报的病嘛，所以就是还好他有结好缘，家道家尊者，所以这个他就是到那个就是两棵大树下找到这个迦罗迦尊者，就是用法水来把它洗掉，可是洗掉以后其实
他那时候虽然是说要跟简言世界，可是他不放过，因为他真的是跟那一位结了很深的恨，这个真的冤亲债主来的时候你真的是逃不掉，所以我又跟他惭愧忏悔之后呢，又有了一个拱亲加罗家尊者，这样子他才暂时解了这个病，但是他那时候就已经觉悟了，所以在之下他就没有再回去当国师，就在这个山下就结了一个案，就写水忏，把这个水忏写出来的功德就回向给他的冤亲债主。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学习的一个方法。我们现在如果说有些冤亲债主，其实我们可以诵经，可以读经，可以做一些好事回向给我们这些冤亲债主，然后最后我们还是要最后还是要跟他说对不起，只要是我们做对的事情，自然我们可以把这个随缘受业这个部分可以解消，就是我们一定要受业以后还要跟我们这些冤亲债主要能够解冤释结。所以 佛陀慈悲哦，在引领众生中妙权应机施教，那学我要用单纯的心顺着自然法则，随着这因缘果报的观念了解道理，就懂得预防，像我天气冷要多加件衣服，天气热要穿凉爽一点，早餐没有吃那你中的时候一定会饿，因缘果报观是非常的清楚的，所以这个苦难我们一定要去面对，把假扣动作假扣嘛，这个都就是我们要学习的，你自然就可以过关，不管是再怎么苦一定可以更好，就会过这些关卡。所以这个经文以诸缘譬喻缘此方便利，令一切欢喜，所以佛陀是以智慧来施教，所以因为用诸因缘为譬喻，慈悲用种种教义嘛，用种种言辞句句就含藏有力量的道理，虽然是方便法，但是是非常一样对人间有益嘛，修身成有益，大家听了都欢喜。所以这个时候我就想到，就是有一个一切众生悉见菩萨，所以我们要令人人欢喜的话，我们自己要做对的事情，要让大家都受益。所以修行要能够首次奉道，自性其意，所有正念心所以我们这个意识要说不要贪缘，所以要保持身心健康，不要因缘所伴受了苦身心就不健康不清净的，这个一定要很戒慎。既然已经修行，就要依据佛陀所教的大圣十义，诸缘心事汇合，这叫做清净缘，我们要跟大众结的是一个清净缘。所以种种的譬喻缘此方面的力量说法，这个是佛陀的巧妙智慧。所以人生嘛，正好我们在这个时代我们在做此际嘛，我们可以亲近很多的善巧知识，所以要好好的用心，自然就是闻其善巧方便说法，发菩提心，这个就是方便利哦。无论是小圣中圣的道理都是引渡众生到大圣的境界，这都需要因此方便种种的方法令一切欢喜。那佛陀为众生说法都能够欢喜信受奉行，所以与人结好缘看到就是有起欢喜心，这个就很重要。所以度众生的事业也有很长的时间来结好缘，结一个欢喜心造一个好因缘。所以上人一个之前在开始在有在对大众来讲幸福人生讲座，幸福人生讲座最重要我们就是要先家庭幸福，家庭幸福那你有余力你可以去做一些好事嘛，让这些社区可以幸福，所以就是说我们社区幸福大家都幸福，天下就自然无灾无难，这个就是就是一切众生悉见菩萨看到我们都很欢喜，这个就是像之前师姐有在分享的话，家庭一定要顾好，像周远师兄他就是很会顾家庭，自己一身作则，家里就是要打扫啦、洗菜啦、拖地啦，各方面他都做，就是其实我是学到就是要柔和善顺嘛，老师兄
师一直在要的，就是师兄也要这样做到。所以我就想到一句话，就是 Happy Life 一定要怎么样，要有 Happy Wife、啊、我们的 Wife Happy 的话，我们的 Life 就 Happy、哦、所以善恶随缘转，尽善有知识，得名即福音，全权菩提心。我们今天看的一切都是善，内心欢喜，善缘就在我们面前了。所以这个过去的善恶因缘，我们时时欢喜，时时感应感恩，心平气和，自然能够清安自在。所以这个道理一定要懂。所以日常生活中，我们遇到任何人，第一个念头就是要警惕自己，不要与人结恶缘，见人要说感恩，顺缘逆缘都要感恩。所以这些善有善知识，我们就要抱着此心，日常生活中就没有过不去的事哦。我上人所杂，今能全理较量周遍，修行如理，修饰圆融，是经是道，归路啊，一路归心。所以经是含藏了无限的道理，经则道，道则路也嘛。啊，这个人人听经讲经，就是为了能够懂这个道理。所以教的量是很大，所以无处不在，所以我们要用心体会哦。所以佛陀觉悟之后，就是慈心是教众生，我们一定要身体力行。所以佛陀用种种方法来宣教这个道理，就如铺出一条行得通的道路，再让我们人人走上这条路，把心收回来，心够厚。那佛陀的智慧，无论众生何种根智，只要体会道理，回归自心本地的风光。所以佛教经历论三藏，佛教里面经历论三藏依照叙述的形式跟内容，可分成十二个种类，称为十二部经。在《法华经》之前，所说的这经教具有前九部，都是方便全法；最后三部《方广》《受记》《无问世说》皆在《法华经》中出现。佛教经律论三藏，依照其叙述形式与内容，可分成十二个种类，称为十二部经，又称十二分教、十二分圣教、十二分经。在《法华经》之前所说的经教，具有其中前九部，是为方便全法；最后三部《方广》《受记》《无问自说》，皆在《法华经》中出现。这九部法啦，都是用妙观、宽教啦、方便法啦，大家人应该珍惜啦吼。这方便法啦，用小乘、中乘，才开始呢，引入一大乘，所以用妙观入一行啊，这个一行呢，这些的菩提大的多，这是咱大家人啊，拢爱会知呀。这个当下吧，因缘具足啦，也唔是具足的，佛陀也无法度好个等待咯，所以啊，一切呢。随着因缘啊，这些已经最适合的因缘，佛陀过去所施教的成果呢，就是
要开始引入一性法，真的是不同的内心啊，无人会晓来侵犯，但是不同也诶保护的内心。现在不同呢，是开始要无门自算吼，真的是过去也未有的啦。那么人人有一条空中的大路，那就是菩提大的路啊。咱现在要回归简单啦，一条空中的大的路。所以前九部嘛，啊，这个就是修多罗是经典嘛，啊，切陀是偈颂嘛，本誓是弟子音，本身是佛前音，未成有是稀有，因缘是生命法，譬喻是前显说，那起业是重诵偈，优波提色是论义嘛，就是华经之前的九部方便前法，那最后三部就是毗佛类啊方广了，何且罗那就受记嘛，优陀那就自说，这就是在华经有出现了。所以因缘生灭法，佛陀用种种方法来说法，都不离因缘，所以我们不要迷信。但是因缘果报不可不信啊。所以佛陀说本誓或本生，本誓是弟子生生世世的因缘，那本身是佛陀生生世世弘扬的因缘，都不离开因缘啊。上联所杂，佛事己事心事亦如，菩萨行踪经道路同，人间典范世中稀有。所以众生的心事是难转，因为都是烦恼杂念，倘若能将杂念归一，恶的习气转为善，就能回归清净的本性。所以因此如果说佛陀用这种种种方法来教我们如何来付出啊，如何来行菩萨道，这个就是回归本性的道路。所以访问归真，心佛众生三有差别，我们就可以很清楚它的道理哦。上联所杂，菩萨理生事，精修度生，生事弘事业，守行道法。那菩萨不断的修行，不是一生一世听佛教法，是多生多世坚固不杂，所以精进心来广修六度。菩萨修行的过程就是这样子了。那菩萨发弘誓愿，自度度人，自觉觉人，生生世世愿行菩萨道。上联首杂，合抱自目，始至毫芒，运行因缘，往时弘愿。细微而能发出扬，能生长之大事，就是从毫芒而来，是非常细微的维系之中的运行。我们菩萨行也是这样子，从一念一念生生世世这么长的时间呢，还是含藏着这个持与愿啊必至的印象在其中。所以明生佛来到人间所说的法啊，就是告诉我们人人都是本具佛性，我们要回归佛性啊，见到佛性必须开始要从什么四谛法啊，苦集灭道，还有十二因缘，就是因缘果报观很清楚，还有就是六度有波罗蜜，这样不断的过来。所以在诸佛在人间就是要行唯一无二圣，就唯一佛圣嘛，所以我们要修行就是回归本性，那唯一的佛圣法才是我们真实的菩提道，就是我们要把妄心归于真心，那人人皆可成佛，哎，唯一佛圣。所以学佛就是要成佛，上人就是这样的指示勉励我们。好，以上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那祝福大家时时心宽，日日念存，福慧圆满，感恩。好，各位菩萨家人大家好，接下来行经法华见证分享单元，我们邀请到来自广州的谢凤恩师姐啊，来为我们做见证分享。再要感谢啊，华龙师姐啊，她这帮我们推荐的好几位啊，这个广州的菩萨，我
位都是大菩萨，都很棒啊。那今天凤恩师姐她是广州的和气长啊，那待会分享，我建议大家听三大重点。第一个啊，这个凤恩师姐跟慈济的姻缘啊，这一段姻缘啊，这个蛮特别的啊，这姻缘是有法的，刚刚大家有体会了。再来就是她的愿，还有她的愿力，哎，她中间发了什么愿，大家用心听啊，有愿就有力。还有呢，她承担干部嘛，承担干部有很多的考验呐、啊，那他是用什么法来带团队，用什么法来克服这些困难跟障碍的啊？这三大重点，我建议大家待会用心听。好，那么现在就来邀请谢凤恩师姐，我们做见证分享。凤恩师姐，请。好，敬爱的师兄师姐，大家好。台湾的家人哈、哦，主要是啊，非常感恩有这个因缘哈、哦，来跟大家分享。墨雪是来自广州哈、哦，我的名字叫凤恩，上人是法号叫慈恩哈、哦。那是出生在广州哈、哦，广州的荔湾区哈、哦。那出生的年代呢是在文革的时候，所以我的名字呢。是因应当时文革的时候 爸妈跟我起的叫谢峰，那我姐姐叫谢薇，那后来各种因缘，因为学佛的因缘，就是自己也改了名字，就对自己的一个期许。那大家听到这个名字呢，微风，就知道女孩子当男孩子在养，因为那个时代就是妇女能顶半边天，整个大陆的很多女孩子她的名字都是非常男性化的。那我是出生在60年代啊，就是刚好文革快要结束的时候啊，所以从小虽然是女孩子啊，但是父母亲啊总是有很多的一个期待哈、啊，就是希望我们能够啊非常的独立啊，非常的坚强啊。虽然是有时候想撒撒娇哈、啊，但是也是没办法。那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生活环境哈、啊，成长起来。那后来在步入工作啊，然后也就结婚。那其实结婚呢也是很想说找一个先生哈、啊、能够对自己也是有所疼爱的哈、啊、弥补啊小时候的一些不足的地方啊缺失的地方。啊但是先生呢就是事业心他是非常强的一个人。那在90年代的时候呢刚好大陆这边是改革开放啊，那很多很多的一个订单啊，来自世界各地啊，就是我们中国那个时候是生产制造大国啊，也是在珠江三角洲啊、佛山啊这个地方，还有东莞啊、深圳啊等等。那我们那个时候就设厂是在佛山，那先生就是非常非常的事业心非常的强啊，每天就是。起早摸黑，因为那时候订单很多、啊、所以很想说可以啊撒撒娇的都没办法了、啊、那个时候先生也是希望我能够独立，所以我觉得我自己的命运就是从小父母希望我很独立，那等到结婚呢先生也希望我很独立，那所以不得已、啊、整个生命的过程、啊、也就是慢慢训练到很独立。那结婚的时候呢也是、啊、先生负责一个厂，然后很快的我们就事业的版图、啊、不断的在 扩展、啊、扩展到、东莞啊，还有、湖南啊、好几个地方、啊、那时候先生就是在佛山、啊、我就是在东莞负责一个厂、啊、那大家就彼此、各自的忙，那当然主要的一个那个对工厂的一个掌控呢还是先生、啊、他整个布局啊统筹啊，那还是由他来做这方面的一个统筹。那我的个性当然就是说也是嫁鸡随鸡、啊、先生既然这么的忙、啊、那也是帮忙他、啊、事业上、助他一臂之力、啊、那这个过程中呢确实、也在思考，就是说诶我的人生真的就是这样子 起早摸黑的这样子去工作嘛。那看到别人的话也是可以周末啊，或者是在节假日啊寒暑假啊可以出去
还可以观光一下、休息一下，在那个年代是基本上是没有哈。那早上从8点多开始工作，一直到晚上10点，啊，9点钟下班已经算是很早了哈，10点钟是很正常的，啊，就是这样子不断的轮转。那我记得曾经就是2个月都没有出过工厂的大门，啊，因为订单就是太多哈，没办法。那员工那个时候也跟着我们一起这样加班，甚至就是24小时，啊，24小时这样轮转，啊，才休息。当然那时候的员工也是比较年轻啊，身体还扛得住啊，所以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忙忙碌碌。那先生他的事业心非常强，他也很希望他自己在这个行业哈，啊，就是永远领先啊。那当时啊，我们这个行业确实在行业当中还是龙头老大哈，那时候也差不多员工也有5-6千人啊，最高峰的时候也有这么多的一个人。那就这样子一直在追逐哈，啊，事业的一个版图的扩张啊，然后不断的去这个权啊、利益啊等等啊，就是跟世俗的人一样嘛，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追求啊。那也是很勤奋啊，如果世俗人看就说非常非常的勤奋啊。那但是在2001年的时候啊，有一个啊就是体检啊，那体检之后呢，我先生就是发现有肝癌。那因为他其实除了工作非常的繁忙以外呢，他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脾气比较暴躁一点哦。那我想就是脾气暴躁也是容易伤肝。那听到这样子的一个结果，那事实上我想很多的人可能会把脚步啊会减慢下来，然后把身体可能要照顾啊。但是呢，因为肝其实它是蛮迟钝的啊。真的是要发展到很晚期的时候可能才会有感觉，所以在早期发现的时候他是没有感觉的，而且我们是体检的时候发现，所以他觉得他还没有什么问题。那当然也配合医生有吃药，啊，也第一次也做了手术，啊，然后后来也是有做一些化疗。因为先生的个性他是蛮好强的，啊，就说他不想给身边的朋友或者是客户或者是同事知道他生病了，所以我们两个夫妻是没有跟任何人讲。那我们在治疗的过程中呢，只能说我们出差了，出差治疗完以后回来又继续工作。那所以那段时间我自己个人就觉得真的是非常的无奈啊，就是一直怎么劝他啊，好言相劝都没办法。那因为他脚步没办法停下来，那直到就是2003年，其实他3月份就往生，但是往生前的2个月他依然是在工作，依然是在比较还是停止不下来，就放心不下他的一个事业版图。那他当然他也认为他自己会好起来，就是有这方面的一个信心，但是住到医院的时候呢，其实在往生前2个月医生就说要我们非常的注意了，再这样下去是很危险的。那时候他也是问医生，我还可以活多久？那医生说当然是安慰他，你好好休息，再活个10年8年应该没问题。我记得那时候他说我才活还可以活10年8年哦，所以他心里就很不舒服啊。那事实上已经是非常的危险了，但是他还没有感觉。那等到，真的是不行，我觉得他是一个意志力非常坚强的人啊。等到快不行的前，大概是2个礼拜，他才在床上好像觉得很费力了，开始很费力。但是还有召集就是一些主要的干部到他床前来开会，但是他只是觉得他只是在生病，他还不觉得自己有什么问题。好，那等到真的是再过了2个礼拜之后，就突然就在一个晚上，他突然就走了。那时候我也是在
旁边，因为那时候感觉他呼吸很困难，就是呼吸很大声，突然觉得怎么那么的安静，就一下子，其实我自己也是有点阿 Q 精神，也是觉得他应该会好起来，因为也看了很多的一些励志的文章啊，或者一些病况比他更糟糕的，都有好起来的一些个别的案例的，就觉得他会好起来。那所以他这样一走呢，我自己也是有点措手不及，然后那我想他自己走了也是觉得留下很多很多的一个遗憾，所以但是我觉得很感恩的就是身边有善知识的出现，就是能够及时闻到佛法，那时候就看他躺在棺木的时候，我就是很大很大的一个感触，就觉得他忙忙碌碌了半辈子，究竟最后得到什么，有什么东西可以让他带走呢？名也好，利也好，亲情也好，什么都带不走，那就是这样子就结束了一生嘛。那我觉得人究竟活着的意义是在哪里呢？那时候就很多的一个问号，很多的一个感慨，就觉得人活着究竟是就是这样嘛，就是赚到一些钱，然后吃好的住好的，就是这样嘛。所以那时候就为了寻找这样子一个答案，就有点像上人他爸爸往生的时候的那个心情，那我就有因缘接触到佛教，那很多一些身边的一些朋友就给了我一些书籍去看有关佛法有关佛教方面的一些高僧大德的一些开示。那时候也是跑道场嘛，就是跑道场是希望能够找到主持来跟我开示究竟人先生去哪里的，那时候也是找他究竟去哪里了，往生了会去哪里，也很担心他去了一个不好的地方，然后我可以跟他做一些什么样的功德，然后同时也是在想说未来我自己的路要怎么样的走。那所以那时候就一直在追寻这样子的一个答案，那就不停的在去看这些高僧大德的一些书籍。所以白天呢还继续就是经营公司的一些事情啊，那还好，就是回过头来还好，就是说先生让我独立，那在他不在的时候呢，我可以很快的把公司的营运能够负责起来，然后同时在这个时候关键时刻我觉得我自己闻到佛法。那所以在很长有一年的时间，基本上我白天可能就是在上班，晚上回到家我就是看这部分的书籍，一直在佛法浩瀚的佛法里面去追寻这个答案，也是在想说佛法这么的好那它肯定有一个次第让我怎么样去渐进的入这个佛法的一个次第总找不到很好的一个方法，所以有的时候也会去寺庙里面跟一些主持在交流在聊，也请他们给我一些方向。所以在一年多的时间里面呢，就是有一次有个朋友的介绍就是参加了慈济的一个茶会，那个时候是在2004年，2004年大陆还没有正式挂牌，正式挂牌是在2008年，所以基本上我们的一些茶会活动都比较低调的比较低调的进行，所以是在协场的一个师兄的公司里面有大概二三十人的一个茶会。那当时就看到画面上很多蓝天白云的身影那个时候我想我自己的悲心被启发，就是一直流眼泪，一直觉得很就是也是莫名的就是一直在流眼泪，然后我觉得也许身边的人跟我一样，所以我左看右看结果看到别人怎么都没有像我这样子流泪 流那么多那个擤鼻涕的这个纸巾就一堆那当时就是有结束了以后就有一个菩萨招生的表让我去填
然后马上填就说，哎，我可以承担什么，然后我希望成为会员，然后每个月来护持此际啊。那所以就是因缘，他就是非常的顺顺的就走入此际了。那走入此际呢，那个时候当然刚开始他是没有熏法，也没有读书会啊，也没有什么福田可做了，就是只有贵州的助学啦，和平的助学。那平常就是一个月一次的到东莞啊，我们有为薛师兄提供的一个地方啊来做啊共修哈、啊，应该是那个时候是少部分的十位八位的一个委员是都是台湾人哦、啊，那时候整个都是台湾人都讲闽南话，啊那时候我就觉得哎呀，有时候又听不懂，我觉得好像哎不想来了下一次，但是我就觉得我的缘很深啊。那下次别人再邀约我又去，每一次都是这样子，那就是 一路这样走来，再到我培训2007年的时候呢，其实工作还是依然的很忙，然后也做培训，那时候就是，在工作的时候，我觉得虽然是已经闻到佛法，但是呢，还是很多的无明烦恼啊。很多的无名烦恼，就觉得我的同行啊有没有把我的订单接走了，那我的下属呢有没有对自己忠诚啊等等，这些想法就是患得患失啊。我觉得静思语对我的一个启发很大啊。那有一天就看到一句静思语，快乐不是拥有的多，而是计较的少啊，当时就让我茅塞顿开了，觉得啊，确实啊，快乐不是你拥有的多，而是因为计较的少。因为这个念头一转之后呢，我再去拜访客人的时候，就不会说有这种患得患失之心哈、啊，就是用一份感恩的心呢、啊，感恩客户啊，他能够对我的信任啊，给我的一个支持。那所以就是在事业方面呢，我是觉得越来越清安自在。就不像以前凡夫心比较重的时候、啊、就是 有这一份的无名烦恼在。然后当然也听到上人讲、啊、他说你今生有多少的财富、啊、其实也是过去生我们自己所造的、啊、福有多少、啊、取决于我们过去生做的福、啊、那钱又是四只脚，人是两只脚，那究竟四只脚跑得快还是两只脚是钱来追我们嘛，不是就我们去追钱，所以等等这些的话是通过上人的开示以及静思语，我觉得对自己的一个启发是很大的。那渐进我就对事业方面就没有这样子的一个执着、啊、慢慢就是比较自在的一个情况下，也带领着公司的员工、啊、我们就是在公司里面办爱傻茶会啦、啊，然后也跟同事一起去看很多的一些分享一些静思语啊等等啊，那就按部就班的这样子去做。然后在07年受赠呢，我是觉得很大的一个震撼，就是回去精舍啊，那时候其实来自全球各地很多的一个新委，那大陆其实那时候只有几位了啊，广州就我一位啊，深圳有一位，还有就是福建上海几位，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啊、那时候回去之后就听到慈师傅的一个分享，那慈师傅分享就是话说当年、啊、跟上人怎么样克勤克俭这样子来开创慈济这个志业、啊、当时听的就是心里很震撼，也是很在心里在呐喊，就是我可以为慈济做什么。所以那时候就说福田那种环境、啊、还没有那么多的情况下，我只能够说我可以布施什么呢，那当时就是想到用全家人的名义、啊、我就捐5个熔斗、啊、当时就是发了这样子的一个愿。那我觉得我的姻缘也是真的是非常的好，在我的生日11月26号就是受赠的时候、啊、就是我受赠的时候，然后我觉得一个很好的姻缘就是说我发了这个愿、啊、捐5个熔斗以后呢，就是因为那个时候是刚好股票在上涨、啊、开始是有点不大舍得去把它卖掉、啊、但是我因为回来已经跟师兄师姐们已经分享、啊、总觉得不大好意思、啊、
所以在2008年的时候呢，年初我记得就把它卖掉，然后我就赶快捐五个龙斗。那主要是说这个因缘很殊胜的，就是我在捐五个龙斗的时候，刚好是慈济慈善基金会在大陆挂牌，正式挂牌的那一天，所以师兄就打电话给我说：“师姐，你姻缘很好，刚好是在挂牌的第一天呢、啊，慈济基金会收到五个龙斗的一个捐款。”那师父也是有打电话给我们的薛师兄哈、啊，薛师兄也打电话给我，所以我是觉得一切都是好姻缘啊。那在之后呢，就是按部就班的一个承担哈、啊，按部就班承担，就是那时候在佛山啊，就承担开始有一个协力。啊、那就是因为比较早的因缘、啊、受赠，所以就是做协力组长，那之后就是户外组长。那在这个过程中呢，我是觉得自己哎，好像那个愿力、啊、有时候看到其他区、啊、的师兄师姐在发心立愿，发这么大的愿，哎，怎么觉得自己好像一直那个愿总是发不起来。那虽然参加慈济我也觉得很法喜也很欢喜、啊、但是总不会说很主动、啊、自己要去、啊、做一些什么，或者是、啊、要 很认真，或者是 很精进的、啊、总觉得这个力出不来。那真的是很感恩，就是2011年、啊、四个义云队回到台湾、啊、万荣弘法，我们就是法譬如水陆金藏、啊、在那个当下我就非常非常的震撼，就是那时候就是跟我们的指导师傅怀师傅，我就也不知道为什么就发了这个愿、啊、我说我一定要在佛山、啊、希望沐一尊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那当时这个愿发了以后呢，非常觉得自己身体就是充满了力量，好像大家就觉得好像打了鸡血、啊、我们平常这样讲或者是充电那种感觉、啊、浑身都有力量。那突然就会想到上人开示的有愿就有力，所以我记得那天就是一下飞机已经晚上9点多，我说我要菩萨大招生，必须就是要有一个净思书宣。我那时候想到是要有净思书宣对外、啊、对外有接引，所以一下飞机我就赶快打电话给我们佛山的师兄师姐，我说赶快我要找地方，我要菩萨大招生、啊、我们赶快让佛山成为净土、啊、所以那时候就虽然那个时候的因缘后来还是没有因缘找到这个净思书宣，反而因缘是在广州、啊、但是发了愿以后呢，就是真的是很有力量的、啊、就是不断的去办爱洒、啊、那时候就是办爱洒开福田，那我们就是佛山的福利院、啊、也是在那个时候我们去考察，然后就在那边来帮忙帮忙这些一些孤寡老人，还有一些这个孤儿哈、啊。那还有就是校园的一个环保啊，当时就是跟校园的一个校长哈、啊，然后也去谈哈、啊，希望能够在校园里面推动做环保啊。所以那一段时间是马不停蹄啊，只要听到哪里有因缘，我们就到哪里，也是很感恩当时的师兄师姐、啊、我们活动组、啊、那时候文林师姐、啊、很配合、啊、去那边就有主要一听到哪里有缘、啊、想了解慈济的我们就跑哪里，然后就带着这些菩萨、啊、就是耕福田、啊、那时候也是有新的福田、啊、像我们佛山的顺德、啊、在那个时候也是有新发力的菩萨出来，那我们是每个礼拜就跑几场，就办读书会。那时候的读书会读完，因为其实佛山还是蛮大的，有的时候一个来回也要3-4个小时，往往回到家都12点、11-12点了。但是也不知道，总之那个时候的精力就是充满了力量，那一直就是这样子顺顺的做，大家也是蛮欢喜。那随着这个真的是人越来越多了，因为佛山它也属于广州，广州佛山我们是连在一起的，那时候就开始有和气了，扩编了。那扩编了有和气以后呢，我们真的就是菩萨道上面就是有考验了，
人事的纷争啦，人我是非啦，大家的观点观念不一样啦，纷纷扰扰啊，就是起了很多的一些无名烦恼很多。因为那个时候还真的还没有开始熏法香啊，还没有很密集的去做这方面的一个深入啊。那所以只有做慈济的话没有法啊，他是真的是一点办法都没有啊。面对这些人我是非，总是很难去把自己的这个心结打开。那整个团队呢，其实每个人都很烦恼哈，几乎我们主要的一些干部其实有两三年的时间真的有点内耗。那现在回过头来就觉得，哎呀，真的那个时候怎么这么的没有智慧啊。但是我也很感恩是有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啊。那一个过程就是说，我们遇到很多的一个烦恼，就像37诸道品上人的开示哈，我们必须要很多自己要开始有很多很多的结，那很多很多的结，我们自己一个一个的结帮自己打开，然后才能够解别人的结，那就是自度度人。所以这个我也是很感恩这个过程哈，遇到很多的一个所谓的一个烦恼哈，但是这个烦恼往往就是让自己哈逆增上缘，也让自己呢能够转菩提转烦恼为菩提的一个过程哈。那所以后来呢团队就说啊，要推荐这个和气组长啊。其实在那个时候这么多的一个纷扰啊，其实大家很多也不大敢承担，但是我觉得那个时候自己的法也是慢慢入心啊。那我自己就跟自己讲说，哎，如果我能够承担这个和气窗口的话呢，我觉得对自己一个是很大的一个考验。因为做窗口是会很多人跟你建议什么，或者是跟你提意见的。那因为我觉得我这个人自尊心比较强啊，我就不大喜欢听到别人否定我，或者是说我什么，就不大喜欢听这些。所以我对别人一直以来大家都说凤恩很客气啊，其实潜意识就是希望别人也对我客气一点。但是事实上真的是慈济世界人多啊，人多嘛，那各种各样的人都有啊，不一定你对别人客气别人会对你客气，而且别人对你不客气他不会觉得是不客气了，因为是个性各方面的一个原因嘛。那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在想说，我承担这个的话会听到不同的，为我对我很多不同的一个建议，我觉得正好要修我这一点哈。因为上人有讲过啊，他说都不能被别人说的人的心是很小的，心量很小的。那我听了这个，我在想，我不要做心量小的人啊，我要做一个心量开阔的人啊。所以我就想说一定是要经过事项的一个磨难考验，那才心量才会逐渐的扩大。所以在接受这样子的一个承担的邀约的时候，我是没有推辞哈，就觉得这个是我真的是很感恩有机会的时候哈，所以就毅然决然承担下来。承担下来果不其然哈，在前面的一年多啊，很多人提意见啊，这个不好那个不好啊，甚至都发邮件啊，发到宗教处啊等等这些哈。那这个过程中呢还好，就是一直有佛法的一个陪伴啊，有上人的一个开示哈，自己就不断的打开心量，然后以平常心来对待所有的一些不同的意见或者是一些否定的声音。那我想这个是我们很好跟别人沟通跟别人结好缘的一个机会。所以呢在这个过程中呢，我是觉得真的是遇到无量的法门，就是慈济世界人多事多法也多嘛，这里面都是法，只是看你用什么样的心态去对待去看待呀。所以反而很感恩人家跟我提意见的人，很感恩别人哪怕否定的声音，我觉得真的是很感恩。这个就是我的功课，来考验我究竟还会在不在意还会计不计较，那个心量有没有提高，修行的功力有没有提升所以这个就是我自己有这个机会来磨练。所以不经一番寒彻骨啊，怎得梅花扑鼻香，我很喜欢这句话，梅花能够
很托庇香啊，它一定经过一番的寒彻骨哈，一番的这样子的一个磨练考验哈，所以整个过程我就觉得真的是感恩，感恩所有的家人哈，这个让我在这个承担的过程中呢，能够不断的转烦恼为菩提哈。嗯，那也是非常感恩呐，就是本会哈，本会一直给很多很多的一个机会给我们回台可以请法哈，邀约台湾资深的家人，他们是怎么样过往的一些经历哈，来跟我们分享。我记得那个时候有听到圣圣师姐哈的分享哈，就是其实是分享了很多很多资深的，但是我觉得受益的就是淬炼，他说一定是经过很多的淬炼。那这两个字我觉得我入心了，我就觉得真的是对我未来承担的路，我觉得是获益良多。那还有在承担的过程中，我觉得上人的智慧就是共知共识共行，那就是在尤其是共识，共知它很容易不达一个信息让大家知道，但是共识呢，它是需要一个商量然后彼此一个聆听别人的意见的一个过程。那我们往往做干部的，我觉得都 你哪怕有很多的经验或者有一些自己的想法，但是都要留有空间给听别人的一个想法跟建议。那我觉得留空间给别人也是留空间给自己哈，那让大家都有共同参与，有参与感哈。所以在共识了，很好的共识了以后，那个共行它就相对就非常的稳定哈。所以我真的是很感恩，就是团队哈，大家一起和和互协。那我想干部呢他个人能力强不是真的是强哈，是整个团队的能力强才是真正的强。这个过程是需要一个共识的一个过程。那在2020年就是疫情爆发的时候刚爆发那个时候真的摸不出头绪，究竟是这个疫情究竟到哪里有多严重，只是觉得整个中国大陆很恐怖就是在过年前，然后所有的街道空无一人，因为政府下命令就是我们没办法不能够出去但是呢那个时候因为整个大陆的口罩各方面的防疫物资它是严重短缺的。那慈济的师兄师姐就从国外就是空运了很多的一些防疫物资当时接到这个任务的时候呢我们大概10位8位的干部接下来之后也确实不敢去邀约很多其他的师兄师姐，但是因为承担了，我们觉得这一份使命就是一定是要接下来的。所以我们的庆华师兄当时还起了一个这个群我们这个群10个8个人的群叫做过关敢死队我说我们就是把它承担下来，那也不要万一有什么样的问有什么演绎的话染疫那就是我们这几个人得病了，就不要让更多的师兄师姐能够传染到所以我们就这样子把它承担下来。当然到后面的话很多单身的啦还有我们个别的一些他家里支持的啦，都纷纷加入这样子的一个行列那我们广州那段时间就承担起这个货运中转因为很多的物资从国外过来，那后来就变成广州作为一个主要的一个采购中心，就把大陆这边生产的一个货物呢就转到世界各地那时候大家是真的是感受到团队的力量，就是众志成城那基本上那段时间我们是早上就是蓝天白云，一早起来就是 stand by 在待命，因为往往机场的一个时间它没办法，因为海关它很多疫情的原因那个时间都没办法很确切的跟我们能够保障所以我们就是早上一早起来就是穿着蓝天白云只要他有什么样的一个时间的通知，我们随时就出发。那从前面的10个8个人到后面的20-30个人50-60个到100个，当然
那个时候我们也不需要那么多人，就开始轮班哈、啊，轮班到白云机场。那有的时候就是真的半夜啊，有货运过来了，我们要赶快出发，因为那个班机的那个时间呢、啊，有的时候很紧张，第二天一早就要运往世界各地了哈、啊。那所以等一下呢，我们会有一个啊、那个新闻带哈、啊，有一个新闻带来给大家。来看一下哈，当时我们就是处于有好几个月的时间哈，就是处于这样子的一个蛮幸福的一个状态啊，随时团队就是随时待命啊，随时出发的一个状况。好，那就请师兄啊，音控师兄师姐啊，帮忙播一下啊，这样这个视频哈，感恩哦。晚间10:40，来自吉林长春的加长货柜车开进广州机场的货运区，等着这一批货物的是一群蓝天白云的身影。开了3天车过来的？对，3天。3天过来，这路上辛苦不辛苦啊？还可以，习惯了。机场的国际货仓白天工作忙碌，因此此季的收货与卸货工作只能在晚上进行，常常他们一忙就得工作到凌晨。职工累了，趴在箱子上休息一下，立马又动了起来。一个多月，他们进出这里数十次，为的就是把爱送出去。都会去到菲律宾，去到洪都拉斯、莫桑比克、尼泊尔和塞拉里昂，啊，这些国家都希望我们今天慈济志工的这个大家的齐心努力，会将这些物资尽快送到这些国家，送到最前线。这天还有一架菲律宾宿务太平洋航空的包机，除了货舱装满防护物资，连客舱也善加利用。货舱已经全部装满了，还有2板呢，必须要开放客舱，要装到客舱里面才能够装完。这份同舟共济的力量不止在广州，另外像湖南长沙的志工也协助调集货源。这些什么东西？是送往哪里的？走空运的海运啊？这个应该是空运。疫情真的没有国界，所以我们每个人也不能够幸免哈、哦，所以感恩在这些物资哈、哦、整个的一个采购哈、哦、运送的过程中，有很多家人的一个努力的付出哈、哦，希望疫情可以早日解除，人人都能够平安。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综合报道。哦、真的非常非常感恩广州的家人这样子和和互协、啊、我们完成了、啊、一样又一样的工作、啊、然后顺利的圆满、啊、这一次的疫情的采购工作以及运输的工作、啊、那最后还是感恩上人创立这个慈济世界、啊、让我们在此可以修行，那也很感恩就是过去生自己也曾经努力过、啊、跟所有师兄师姐都努力过，我们有发愿、啊、来到今生来相遇，来跟上人，跟着上人啊，一起走这条菩萨道。那也期许哈、啊，自己生生世世都在菩提中，生生世世都跟着上人走这条菩萨道啊。非常感恩啊，台湾的家人的邀约，来跟大家分享啊，无限的感恩，无限的祝福，感恩。各位亲爱的师兄师姐，各位线上的菩萨家人，大家好！非常感恩刚刚修正师兄对于方便品经文啊详细的解说跟导读，还有刚刚啊凤恩师姐啊娓娓道来他跟慈济的因缘，还有承担干部菩萨道上的点点滴滴呀、啊，那这些我们待会啊照例会啊做一个简单的回应。那接下来是法语法语的单元啊，那今天法语法语啊，我剪了一段这个《其业与优波提舍经》啊，这是佛陀说法，佛陀说有九部法，它九种说法的方式。那什么是其业跟优波提舍经啊？那我们现在就来用心聆听上人的开示啊。我常常说啊，这个上人开示，一语普论，弟子悟入，各得其分。上人最近也在讲这个药草玉品，大家可以用心听，
接下来就来听啊这个齐叶与优波提色经，好，请播。基亚是虾米呢？那是梵语，叫做基亚音音嘛吼，意思啦是叫做英雄，英雄也用咧叫做英雄。意思就是讲，东行的文，那因为伊真重要，所以搁在重复，就亲像咱现在伫咧讲的这段呢，是基文哦，正面的东行文，咱讲话呐，因为真重要。迄、那个东行文的意思呢，搁重复一遍，搁予咱。重雄，所以叫做英雄，或者是重雄。那这个重复，我再来上哦，这经文重复个上啊，那伊呢就用机吼，咱正面所讲的方向是原来就开始写一段一段。就亲像人伫咧作诗，哈一段一段吼，那就亲像呢，咱平常静思语安尼几句，那伊呢，就是啊一段的道理，迄是直接的方向、吉祥吼，吉也呢是重复，原来已经咧登行无那隆重呢。上过去啦，今咱讲吼，忽略了这个经文的重要，所以呢，都爱搁再将这个经文重复来上吼，这是表示这段经文的重要，所以用譬如的方法，甚至呢，搁再重要的道理。搁予咱重复，所以叫做譬如并记也吼。那安尼呢，予咱更搁较即经的意义，予咱搁较深入咱的心板里吼。那铭刻伫心板呐，予咱定定会记哩。有个人讲，听经是功德哦，啊你若袂记哩？未当通受用的内心嘛，未当呢受心的行动的外面啊，那安尼有啥物功德呢？听经就是要启开咱迷茫的心，开启予咱呢会当看到人间的道理吼，增长咱的智慧。安尼咧用功。予咱会当有受用，所以内修外行，则是叫做功德啦。听经若未晓内修啦，啊，无法度外行哦，依教奉行，那安尼听经哪有啥物路用呢？所以希望咱呾上经听经，都是爱捌道理吼。种种方法，甲咱譬如，搁再予咱重复呢了解，予咱会记哩，这呢就是譬如并记呀，一种用心嘛的教法，咱爱用感恩心来接受吼。接来就讲，有菩提下经。由菩提下经，咱华严的意思叫做论义，论的义吼。在这本经的内底，
也搁内底所包含着真侪道理，干那伫经的内底也无法度真透彻，把迄个意义隆重显现出来。所以呢，都搁有论义吼，也就是讲佛甲弟子呢讲述一个经典了后呢。哎，地主阁唔捌呢，那就互相去讨论。今仔日佛陀所讲的这个道理是虾米款的因缘嘛？乃讲出这段的道理来。啊，这段的道理呢，好亲像在这句话的内底啊，也阁有弦外之音。或者是呢，也阁有包装的道理，那大家人都去讨论咯吼。所以这些伫经典的内底，搁再呢，大家人互相的论议啊。亲像恁有时阵啊，读资料后呢，啊，大家人都定时呀，我读了后的心得。我听了后的心得，我甲大家人分享，可能大家人听了后，嘛会感觉哦，你有安尼的心得，其实呢，我也有心得。讲一句的经文，个人的心得无同，那互相提出来分享，互相提出来讨论，这也算是。这种论义吼，啊，这菩萨啦，其实是菩萨，以菩萨的问答吼，那问答了后呢，那会当搁再辩论呐，是你对还是我唔对吼？等等啊，还搁会当互相提出来辩论，讲一句话。啊，有种种的论语，啊，这种的论语呢，愈辩愈明吼，那愈论呢，道理愈丰富吼，真呢就是由菩提下经。好，非常感恩上人的开示，其业。与优波提舍经啊，那这一段这个法语法语啊，我就一样引用修正师兄的投影片啊，再来我有把它整理成另外一张啊新的投影片做一点回应。法华经里面他有一句话，他说我持九部法随顺众生说啊，那就是说这个九部法是佛陀他说法的九种方式啊。那把它称为这个我持九部法啊，随顺众生说啊，就是修正这边提到的啊，他说这个是九种啊方便全法，其实方便全法也是很重要的，用方便法，重点是让大家啊众生能够接受啊，能够法入心，这个是很重要的啊。那我很快的把这九个啊帮大家复习一下，修多罗就是 sutra 就是经呢啊契经。就经文、经典啊，理论的意思哈，啊，重要的内容在里面啊。伽陀呢，就是说一开始，哎，一开始就用一个诗歌啦、寄送的方式跟大家讲，这叫伽陀。本质就是弟子的故事。那本身呢，本身经佛陀本身经在讲佛陀的前身啊，累生累世啊，做了什么鹿王啊，做了什么啊，什么什么国王啊、啊王子啊等等，他的这些故事啊，那。未曾有的是比较稀有啊，特别的这些事件啊。那因缘啊，讲这个因缘，这个生灭法等等，透过因缘来讲生灭法啊。那这个譬喻，譬喻就是比喻啊，啊，像啊七喻啊，这都是譬喻，比较浅显的来说啊。那今天我因为时间关系，我只揭露这个其业跟优波提舍，这大家比较不熟。其业其实是重诵。重诵就是 repeat， 就是说，哎，前面讲一讲，再讲一遍，重复，加深一下，而且用一个那种寄送的方式啊，整理的，也许在
范文里面是不是有押韵啊，会比较好记啊，很整齐，对仗工整啊，你会记得啊，再复习一遍。那幽默题色经啊的意思就是论议，论议啊，就说对话啊、讨论啊、辩论啊，啊，让这个法更清楚啊。那这个有时候你在教学上我们也可以用啊，那以前比较没注意啊，大家就可以来用。其实我讲，我刚好捡这个啊，后来发现，因为我平常是从事教育训练啊，这些顾问咨询啊、教育训练的工作啊，那我觉得这个九步法啊，作为一个说法者、传法者，它都很重要，做一个讲师也很重要啊。所以我这边写的黄色的字啊，我念一下：此九步法啊，都是很有效的学习法，说法传法者要深知其中的原理啊与奥妙，并善用之。这个是我这次很重要的想要传递的一个讯息，那我就想说，啊，就利用这个架构啊，整理了一下，我现在很快把这个啊念一下，说明一下，解说一下啊。这是九种教学法，其实佛陀很有智慧，佛陀他是宇宙大觉者，他也是一个很伟大的教育家啊。你看他教育用理论啊，把一些重点概念、观念架构都讲得很清楚，用诗歌，你看我们有这个是不是《法华七义》的演绎啊。之前的啊，这个续品也有啊，法华会上啊，这个弥勒问文殊答，有些用歌词，对不对？用歌词啊，让大家去感受这个经文啊，或是找一首诗啊，或是用音乐啊，让大家感受到啊。这是九种教学法里面第二种啊，用诗歌啊。那再来讲他人的故事啊，讲别人的故事，再来是讲自己的故事。教学里面讲故事很重要，这里面讲故事就有三个啊，还有讲你我的故事。你我故事我写在因缘的里面，你跟我们之间哎有什么人际的连结故事可以讲，我为什么会在这里啊跟大家这个说话，这些都可以讲啊。那另外奇闻也可以讲，哎，你用一个新闻事件，比如说现在气候异常啊，或是最近发生什么事啊，泰鲁格号事件啊等等啊，这些都可以拿来谈啊。 COVID-19 啊，所以讲一个新闻事件问题开始谈，哎，对他的看法等等，这也是可以啊。那再来譬喻，譬喻就讲比喻啊，譬喻一个是像华西这种一个小故事，或是寓言故事也可以，你讲佛典里面的故事也可以啊，讲一个譬喻也可以，讲小说故事也可以。所以这里的故事就不限是真实的，像刚刚他人故事、自身故事、你我故事是真实的，好，都是你自己遇到或你听到真实的，但是这里的譬喻你可以讲一个虚构的啊故事，小说里面的故事、寓言故事啊都可以。好，那再来今天讲的企业啊，企业就是复习，其实我觉得它就是重诵啊，复习，你要把重点整理出来啊，整理成文字也可以，图表也可以，口诀也可以啊，这样帮大家复习。 Repeat 是加深记忆很重要的一个方法啊，所以可以来复习。还有小组讨论、论议、小组讨论呢，这个 group discussion 啊，就是这个大家常常用啊，那也学习效果也很好，可以讨论，可以对话 dialogue 啊，对话还可以做发表，像学思答啊，学啊啊思考啊，答就是发表啊，所以啊这个讨论完，哎，大家发表。然后过程当中就已经在对话、在讨论啊等等，所以我觉得这九种教学法啊，我觉得很好啊，这个跟大家分享一下。所以佛陀是一个大觉者，是一个大教育家，他的九种教学法我们要好好学习，然后善用。好，那我这个关于法语我就回馈到这里，感恩。好，接下来是总结与回馈。那我针对啊修正师兄啊跟凤恩师姐啊他们的导读跟分享做一点回应。那修正师兄这边啊，我取了他最后八张投影片啊，不要紧张哈，我平常都选一两张，那为什么选八张？我只要用他的架构，所以要带一下就好。而且这个架构待会要跟凤恩师姐他的本身的分享、见证分享的故事串起来。用凤恩师姐的故事来看啊，这个修正他导读里面这些经文的内容。那我们先看第一章，我很快带一下因缘嘛啊，因缘生，那是在九步法里面的因缘，讲用因缘来讲生灭法啊。
佛陀用种种的方法来说法都不离什么因缘，我们不要迷信，但是因缘果报不可不信啊，因为真的都有因缘的存在，所以这些弟子都是跟这个佛陀很有因缘，就像我们跟上人都很有因缘，所以像凤恩他也是跟上人很有因缘，他见到蓝天白云就哭得稀里哗啦，真的这是不是有因缘，跟我们这个师兄姐都有因缘。那本身经里面就佛陀他是生生世世的宏愿，他累生累世啊，这个就像上文最近常说，你看上这个佛陀他从在地狱啊，这个跟另外一个一样那边受苦受难的这个人，有在拉那个被火烧的通红的车的时候，那一念心他是已经受苦了，还想替人家这个分担啊，你看这样的悲心啊，好，这都是因缘，他那时候就有发愿啊，就要来这个救度众生啊，这是因缘。那上文的所在提到佛事几事心事一如啊，菩萨行踪经道路统，人间典范世中稀有。这个佛事几事心事一如啊，看就佛心几心，那么心佛众生尚无差别这样啊等等。菩萨行踪经道路统，经者道也，道者路也啊，所以这个一定要把它汇合在一起，你要把这些理论跟你做的啊，就把这个学到的啊拿来用啊等等，这叫经道路统啊，就把它汇合啊。好，那人间典范世中稀有，佛陀是人间典范啊，世间稀有，那我们要学佛啊，就是然后我们有些师兄姐里面也有很多人品典范，你要跟他学习啊。那佛事几事心事一如啊，众生的心事难转啊，有很多烦恼，但是如果这些杂念能够转念啊，把习气去除啊，是恶的习气转为善啊，回归到清净本性啊，看到自己的真如本性啊，这样，所以佛陀他种种的教法都是什么啊？叫我们要去付出啊，叫我们行菩萨道啊，啊，去除我们的烦恼啊，回归我们的这个清净的本性啊。那上文的所在提到，菩萨累生世精修度生啊，生世弘誓愿所行道法。所以菩萨就是什么，你通常修行菩萨道也不是一生一世啊，要累生累世啊继续修度众生啊，要发宏誓愿啊，就行这个菩萨道啊，这些等等啊，所以生生世世你要发愿发心立愿行菩萨道，这样就对了啊。这个每尊菩萨的修行都是这样啊，要发宏誓愿，要认真做啊，认真修，自度度人，自觉觉他啊，这样就对了。那上来提到说，合抱之目，始至毫芒，运行因缘，广施宏愿。所以你看，重要是什么？因缘啊。然后呢，还有你的宏愿啊，发宏誓愿啊。好，那这个这些刚刚讲的这个合抱之目，始毫芒，毫芒就是非常小啊，这非常细微的，它可以发出芽，最后长成一棵大树，千年的古树大树啊，真的是不可思议啊。这些都在什么？微细的细微的这个啊运行运运行当中形成，其实都点点滴滴累积啊，这点点滴滴分分秒秒啊，日日月夜夜啊，一天一夜一年一年这样累积，不得了啊，一生一世累积，哇，最后就非常的巨大啊。所以菩萨行从一念心开始啊，就像佛陀他成佛也是从在地狱当中啊，这个后来升天的这一念心啊开始，他在第一的时候就已经有一念心了，后来在升天以后就发愿啊，要度众生等等啊，所以这是他啊很重要的一个愿啊。那所以蕴藏的什么持与念啊，就是生生世世里面，你就把你的这个慈心悲愿啊，这些悲与智啊都运行在其中，这样就对了。好，那走这个真实的菩提道，你要依据这什么？这个真实法啊，这个佛陀所说的真实法啊，包括四谛苦集灭道啊，十二因缘啊，六波罗蜜啊等等啊，这些啊去回归我们的真如本性啊，这样就对啊。我简单帮大家很快复习一下，重点是我要用他的这个架构啊，来带出啊这个凤恩的一个他的分享的部分啊，他们是可以有相关的。好，那修正的部分我就讲到这里了。修正每次都很用心帮我们整理很多法啊，善啊。我们来看这个啊，凤恩师姐，广州的凤恩师姐啊，她的标题就有愿就有力，有法就有方法。这
的很不错的一个标题，那我帮他写了一段话啊：奉持净思法脉，有愿有力勤行道，恩报慈济宗门，有法有情人间路。那写完那时候写的时候还没有听他分享啊，这个就看到 PPT 啊，这个那后来哎听他分享完，我就发现哎蛮合的啊，因为凤文你看他现在承担广州的这个和气长啊，这个很重要的一个干部，且你看他的法啊，真的是他有奉持净思法脉啊，发愿啊，你看他受证以后就发愿啊，我要去募这个一尊这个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就500人。那现在整个啊委员持诚大概200多人，快300人。可是如果加上见习培训啊，还有精进会众，就700-800人啊，大概一尊啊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也有啊，但是还要继续啊在人间菩萨大众生啊有愿有力齐心道啊，恩报慈济宗门，有法有情人间路啊。这么多年啊，刚刚讲到这些因缘啊也好啊，跟慈济的缘，跟上人的缘啊。然后他自己带领啊，就是带领团队啊，这样有法有情啊，走这条这个人间路，这个人间菩萨的道路，他都走得非常的踏实啊，非常的稳健啊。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的这个分享啊，他分享我就把他的标题啊，这是他标题他的七个重点，是他自己想啊。他说从学佛的因缘开始谈起啊。还怎么遇到慈济啊？那么在一个茶会上遇到慈济，就哭了稀里哗啦的啊，哭了稀里哗啦的，表示你找到这个自己的本家啊，找到家。上文说，如果一个走失的孩子，哎，遇到妈妈的时候就会哭啊，就是这个意思啊。遇到他的这个啊，这个慧命的母亲啊，好，他因缘具足啊，等等就受证了啊。所以你看，学佛因缘，出于慈济也是因缘，因缘具足也是因缘。所以你看他前面都在讲什么，都在讲因缘啊，都在讲因缘。他再来就发愿啊，你看他发愿啊，所以他就发愿啊，这个要募这个千手千眼观世音，这个啊，这个这么多的这个啊一个会众啊委员也好等等啊，所以有愿就有力啊，所以他这个愿很重要啊，这个发愿啊有愿就有力真的是很重要啊，当然。开始在承担以后，开始在啊要执行啊这个愿力的时候，一定有很多考验。可是因为你有愿力，就可以克服这些困难啊。所以有佛法就有办法，他就体会到了啊。他真的把这些上人的法啊、金丝语啦、啊，很多这些法都拿来用啊。而且最后他提到疫情爆发的时候，哎，这个团队因为有一些共同的使命啊，所以团队更加凝聚。有没有看到？所以他前面都是什么？都是因缘，再来就发愿啊，再来就是什么，就是真实菩萨道的真实之路啊。所以跟这个修正啊，他分享的这个导读的经文内容是不是很合？所以这就是什么？就是菩萨道，就是人间路啊。所以就是行经法华啊。所以我觉得哎，真的是很巧。我们看到就这个，这刚修正那几章啊，因缘啊，生灭法啦啊。佛事几世，心事一如啦、啊，啊，生生世世愿行菩萨道啊，啊，一行因缘，广持宏愿啊，真实的菩提道，那么又发现这个凤恩啊，他的这个 PPT 的7个、啊、重点、啊、跟刚刚这个修正分享的哇，非常契合啊。其实如果你做慈济走菩萨道啊，你很踏实的啊，这个步步踏实做啊，分秒不空过啊。然后依教奉行啊，大概都是可以吻合的，所以我才一开始啊，看一下就给他写了：奉持净思法脉，有愿有力勤行道，恩报慈济宗门，有法有情人间路啊。所以这是很妙的。那最后用几张公恩的这个 PPT 啊，这个帮大家再做一个总复习啊，因为我很喜欢他后面这几张啊，有两张是我帮他补的，他有讲。是他讲的，我只帮他整理啊。承担和气，乐于接受考验啊，开阔自我的心量啊。他还说，哎，上人有说啊，啊，每当同共的人啊，就是心量小的，不能够接受人家的建议啊、批评的人，就是心量小的。但他就觉得我要做个心量大的，所以他就承担
是在这个干部从协力组长啊，和气户外组长啊，到和气组长等等，这样一路承担。那他最后提到那个在疫情期间啊，他们因为承担的这疫情这个事情，哇，是很重要的事情，也是很紧急的事情，是众生现在最需要的时刻，他们要发挥团队力量，赶快集合大家的智慧来共思共识共识去成，他们做得很好，广州啊变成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转运站等等，在白云机场，那所以那我就很喜欢他对共思共识共识的一个说法，他说共思啊就互打讯息大家都会，我觉得他对共识讲得很好，共识就是商量与聆听意见的过程，啊，要留空间给别人，你留空间给别人，也就是留空间给自己，啊，这个是，啊，这是他讲，啊，这张是我帮他补，他有讲，他没有做 PPT 啊，但是这是他的体会的非常好，啊，那共识我就没有写啊，共识他有讲的很好，共识就是大家有了共识以后，啊，那有这个参与感，啊，大家在共识的时候就会很顺，啊，好了，那这个就到这，啊，希望大家把今天修正从经文对来的法，还有丰恩从行菩萨道当中来的法，都把它入心，法入心，法入心，跟大家法喜多分享。好，我们华新要读书会就到这里告一个段落。回向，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普愿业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师兄师姐请起立，请合掌，向佛菩萨及上人行三问讯，一问讯，再问讯，三问讯。好，我们今天华新商读书会就在这里圆满，希望大家下周同一时间，我们线上一起再继续精进，一起共修。如果你有法喜的话，记得多分享，很重要的要把法运用在生活上。那我们一起要虔诚祷告，虔诚读书，让这波 COVID-19 疫情早日过去，早日恢复，大家经济平安的生活。感恩大家，感恩。